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对咽喉肿痛、嗓子不舒服有一定功效的穴位。这个穴位呢叫尺泽穴，是我们这个肺经上的穴位。它在我们的这个肘横纹上，这是我们肘横纹嘛，上1/3处，上1/3处，这个位置。你用这个拇指摁住它，这么时候吧，稍微有个往下的力的时候，你就能感觉到里面有一根筋，有一个很粗大的筋，然后有一定的痛感吧，然后手指可能有一定的一个酸麻感，就证明你找对它了。就在这儿，还是比较好找，就在这儿上1/3处，肘横纹的上1/3处。一般这个穴位对这个咽喉肿痛啊，或嗓子不舒服、嗓子发干呐，效果都非常快的、非常明显的。因为这个秋天之后吧，这个空气比较干燥了，嗓子不舒服的人可能会越来越多。一个是建议平时的话，对这个水的摄入量可能要适当的增加一点。再就是这个像瓜子、花生这些东西吧，吃的尽量别太多，也别吃太咸的。太咸的呀、太辣的，这些对这个咽喉啊、对嗓子可能都有一定的刺激。尽量平时是清淡一点吧，或者是用这个梨啊煮点水喝点，或者吃点梨也可以，也管用。主要还是说是这个跟这个空气干燥了有关，对嗓子、对呼吸道啊，肯定也是有影响的。平时这个饮食上再注点意。应该是对这个嗓子这个影响可能会越来越小，就是这个穴位呢，没事经常按一按的就可以。这个尺泽穴，左面右面都有，一般按一个5到10分钟就可以了。按一会儿拨一会儿，就觉得这个感觉里面这个发热，穴位这周围发热，然后手有这个酸麻感和麻胀感，效果最好。可以先左手，再右边，两边都有嘛，把这两边都按一按。只要是这个咽喉肿痛的，按它都管用。然后饮食上再注点意啊，慢慢再调，应该慢慢就都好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